中央山脉南二段是公认台湾最漂亮的高山纵走路线之一。从向阳国家森林游乐区进入，路上会经过向阳、三叉、南双头、云峰、鹿鹿山、塔分山、达分间、大水窟、八通关等9座百岳，总长约80几公里。一般传统行程约5到8天不等。我们这次的行程是走4天的南二段，中间住拉库音溪、鹿鹿谷、大水窟3间山屋，最后从八通关古道出去到东埔。相较于北一段、北二段的险峻与断崖，南二段的人线比较平缓宽广，整路几乎都有展望，风景真的很漂亮。因为没有什么困难地形，所以整体难度不会太高。只要你有足够多的登山经验，走南二段的体验，我想应该都会蛮不错的。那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我们的行程吧。大家早，现在在嘉明湖的步道，我们今天要去走南二段，很久没有在台湾爬山了啦。那我们这一次是一个4天南二段的行程。那南二段听说是台湾最漂亮的纵走行程之一，所以我们接下来会去哪？嘉明湖看一下。对，嘉明湖看一下。然后今天是要到拉库音溪山屋，因为我们是4天的行程。好，那就 go go。前面这边算相对好走的啊。就是到向阳山屋之前，主要还是平缓的路啊，有点像林道那样，要一直踢到向阳山屋。这边开始应该就比较陡了，开始要爬了。前面都算相对平缓，已经走3K 多了，剩1K 出头到向阳山屋。到了向阳山屋。这边修一下，小修。去晒太阳。出发上路，天气超好。这边开始上到人线之前就会比较多爬升，就比较陡了，跟前面登山口到向阳山屋之前比起来，算是这一段就会比较陡。这种很好走的地形就很适合撑伞、防晒，而且有2块轻量化雨伞啊。这边向阳民宿到这边了，很漂亮的。天气超级好，太多人了吧？我会剪辑影片了。所以你们是嘉明湖下来？你们今天要上去 ？OK， 加油！前面就是向阳山，然后这里可以看向阳大蓬壁，看一下好了。其实很壮观啊，就南横就盖在这种地方，柔肠寸断。怎么样？你决定要上向阳？上。好，我在考虑要不要上去，有点懒。哇，天气好好啊！队友上次去向阳山是大白墙，所以上去补考，我就在岔路口这边耍废休息，等他下来。去嘉明湖的路上，我觉得展望都很好，路也不会太难走。就算你是新手，只要准备做得充足，我想来嘉明湖这边走走，体验应该是会不错的。嘉明湖避难山屋到了啊！这边就是大家爬嘉明湖会住的地方。到了嘉明湖山屋，所以小休一下，对啊，装个水，休个5分钟。所以你下来的话，赶快走在路，走在人流就走。OK， 出发，休息完了 ，Let's go。嘉明湖还有3公里多。哇，加油！看起来我记得是从那边翻过去，然后再往3叉再往后，所以还没那么快。云海3叉山在这边爬过去，
然后我们南二段在后面应该是往这个方向走的，在这里。所以过了再往前面的3x3下面的岔路之后，就是没有走过的路了。到了，这里是往嘉明湖跟往新康横段还有南二段的岔路口。那嘉明湖是往这里，我们要往这边南二段。3x3刚刚没有去，我们是走腰绕过来的。到了嘉明湖，天使的眼泪。现在水比较少啦，但还是蛮漂亮的。就是嘉明湖的水位，冬天嘛，水位低，但还是蛮漂亮的啦。就是这边蛮推荐大家来的，因为我队友他来很多次了啊，来嘉明湖很多次了，所以他在岔路口那里休息，我自己下来看一看，蛮漂亮的。上次从界贸司上来就是走这里，后面这边翻过来，然后沿着这边走过来，另外一条路，界贸司上嘉明湖，睡饱上路啊。这边我觉得天气开始变差了，稍微起雾啦，是还好，就是气温变低了，然后这里风很大，所以把中层穿起来了，不然有点冷。我刚刚看温度计在10出头度啦，加上风大，所以我单穿风衣有点不够，就把中层穿起来。那这一件是蒙贝欧去年新出的一件蛮薄的化纤外套啦，就是很薄的。那我觉得它超级好用，就是像现在这样子的状况，没有到说真的非常冷，但是你不穿又会觉得受不了。那穿这个薄的化纤，觉得很不错。然后从现在这边开始，就是我没有走过的路了，就是往新康跟南二的方向。等一下会有个岔路，我们要往南二段走。然后今天会到拉库因西山屋，还有一段路要走。这边下面有一个人，小小一个，不知道拍不拍得到。刚刚在嘉明湖那里有看到他，他是感觉从界贸司那里过来的，然后他是直接走这个草皮，我们刚刚是从那边这样子过来的，然后他直接从嘉明湖那里切过来，就不知道他要去哪里啊。他刚刚有在喊，但是因为太远了，所以我们听不清楚。看起来有可能是协作，但是不确定他往这个方向走是要去哪里，蛮神奇的。因为如果要去南二的话，应该还是要再往上爬，就是要再爬上来，所以其实看不太懂他要去哪里应该没问题啊，他脚程看起来蛮快的。好，到新康跟南二段的岔路口了。新康往这边去吧，然后南二我们要往这里。现在起雾了，白白的。南二段现在是有阳光了，但是就起雾，然后气温变低了。已经看得到拉库因西山屋了，就在下面。台湾的山真的很漂亮，世外桃源的感觉。到了拉库因西山屋，在这边，等一下要过河，然后山屋就到了。今天也走了8个半小时啊，现在下午4点多，比预计的早一点到了，还不错，进度内。OK， 这边就要过溪了，路在对面。先取个水，晚上要用的，明天要喝的也要，可能早上要再过来装。这个水超干净的因为这个很干净啊，所以我们用Be Free就可以了。这个滤水器它如果就是水脏一点，它就很容易堵住，但是滤这种活水是 OK 的，很干净，清澈见底。到了
拉库因西山屋。今天休息啦。我觉得我们应该是包场吧。我记得申请的时候今天应该是没有，应该是包场。这边有那个，那是一整颗头，那是鹿头，不是鹿角。带不走啊，太大颗了。谁捡的呢？里面有点暗，现在4点多，但因为溪谷没什么光线，里面蛮暗的。包场很大上面还有一层。不错，休息啦。今天到山屋第一件事呢，就是换拖鞋，解放双脚，哇，舒服多了。这个是 Bare Sandal 轻量化赤足凉鞋，超爱用，很轻100多克，一双100多克，赞，好携带。然后呢，就是穿上保暖衣物，因为现在还没有很冷，所以羽绒晚点再穿，先穿别的，穿这件。这个是日本的品牌叫 Static， 这件是一件 Octa 布料做的背心啊，就是中层背心。那一般会比较常看到像 Alpha 之类的东西，那这个其实是类似的用途，它是一件背心，然后重量很轻，这件才78克吧，超级轻，它是一个背心。那像这种就是刚到休息，没有很冷的时候穿这个就还蛮刚好的背心。然后再把 Spantrail 这件穿回来，舒服。那像我今天穿这件就是很薄的软壳长裤，这件也是新的，然后它跟这件Octa 的背心一样，是日本 Static 这个牌子的。这个牌子其实我之前没有听过啦，就是它还算这几年新出来的吧。然后它是日本的一个新兴品牌，然后它就是比较做那种轻量化，然后算极简风吧。那我自己是觉得他们的东西品质还蛮好的。那这2件是台北的轻量化专卖店，就是 No Weight 他们那个老板赞助的啦。他给我2件让我做测试。那我今天就是这样走一整天啊，从登山口走过来。这个裤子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就是它厚度不会很厚，它是有点像薄软壳的材质。那我觉得它对标可能是类似始祖鸟的，就是 Gamma LT 这样子的裤子，就是大家说神裤的那件。那这件就是它还很有弹性，然后口袋我觉得也算够多，虽然我只摆手机而已，但是它口袋就是2边有，然后后面也有，后面屁股那边有口袋，然后还有正后方也有一个口袋，就可以放手机啊或什么的。然后就是说它在我出汗的时候，它不太会贴在我脚上，我觉得这个是蛮不错的。然后还有一个点是说，我觉得它的适用范围，就是它的适应温度还算蛮广的啦。就是我们今天早上出发的时候其实很热，可能白天就是在晒太阳，可能有到20几度，那时候穿着走路其实也不会太热。然后到刚刚人线上面，气温最低到9度，那个时候也不会觉得到太冷，就是它适用范围我觉得蛮适合就是台湾爬山的。那夏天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应该也还好，就是它这件就是它料子真的没有到非常厚，那我觉得是蛮不错的一件裤子啊，虽然价格没有到非常便宜，但是就1分钱1分货。然后背心的话，现在才刚穿啊，就是可能过1-2天会比较有心得吧。现在穿起来我觉得还蛮舒服的。现在气温大概是10出头度，大概11、12度，就这个地方，然后没什么风。就是我穿这样子2件，现在是蛮暖和的，就是 Mobile 这个薄的那个化纤外套，然后再加1件背心而已。这样其实我现在是非常暖和的，也没有到非常暖和，但是就是还蛮舒服的。那当然晚上可能气温掉到个位数之后，就要再加羽绒外套了，就是看情况穿啦。那这边第一天的行程就结束了，我们从向阳的登山口走到拉库因西山屋，晚上吃完晚餐就早早休息了，准备迎接第2天的行程。现在早上5点，今天是第2天，那我们要出发往鹿鹿谷山屋，所以我们会先到南双头山，这是这一趟的第一座百岳，然后再到云峰，预计下午大概2点多到鹿鹿谷山屋，顺利的话。准备日出啦！我们从拉库因西山屋出发，往南双头山，基本上就是一路爬升啊，中间没什么平缓的地方，大概爬升要爬600左右，直上南双头山。这个是大分富士山，从拉库因西山屋后面有一条路可以上去，真的蛮富士山的。就这样。大水窟还有28公里，好远啊！
看完日出之后，就继续往南双头山前进。天气超爆好，应该再过1个小时。看到了南双头山在这边，再爬个200多吧，应该不到300。到了南双头山，现在要往云峰去，在正对面，还很远哦。过这边比较平坦的，前面有个鞍部嘛，就大概这个过这边比较平坦的地方，前面就要开始爬升了，开始陡上，然后上到云峰。云峰这段是要来回的，然后再往这个方向去，往鹿鹿谷山屋。这里有个岩壁，然后这边有抓绳，就该小心通过就可以了。应该要踩下面那边，然后走过去。小心过。三岔路口，我们要下包轻装去云峰，来回还很远呢。往上爬，我现在站这个位置有点刺激，这边就没了，就是悬崖了。然后还要再往上爬，这边刚刚有一片岩壁，没有办法拍，因为有点危险，那边有抓绳，所以是沿着岩壁这样子横渡过来，就要蛮小心的，下去就没了。这边是应该是云峰中峰，所以云峰还在这个后面，要翻过去，就是在这个后面才会到云峰。从刚刚我们下包那边啊，就那个三岔路口到云峰来回，大概有4公里多，快5公里吧。就这段其实还蛮长的，爬升没有到特别多，大概300多，但是就来回要花蛮多时间的，就慢慢走。这个是云峰本人在这里，要到了吗？快到了，天气太好了，晒死了。云峰到了，终于，哇塞，走了差不多6个小时哦。从拉库印西山屋出发到云峰，展望超级好。其实南二段整个展望都超好的，大概是我目前走过展望最好的纵走，就一路上都是有展望有风景的，我觉得蛮不错的。就是你在树林里面的，就是时间其实不多，大部分都是有展望，我觉得蛮漂亮的啊。云峰，今天第2颗百岳。
段回来了。云峰有够远的，超远，神经病，有够远。地图上看还好，但实际上走起来，哇，花好多时间，有够远。唉，接下来应该都下坡比较多啦，到露露谷山屋。好大一个崩壁。终于看到了露露谷山屋，在这里。再往下走一段，大概500-600公尺吧，就到了。终于，虽然南二段已经算很好走了，但这样子走起来还是蛮累的。Yes， 到了露露谷山屋。哇，今天已经爬了10个小时了，总算是到了，真是远。紧张的时刻来了，第一件事就是先确认水塔有没有水，没有水就要去取水了。今天已经干一整天了，见证奇迹的时刻，有水，太好了！这边应该也有水吧？有水，太好了！是啊，终于到了啊！而且水很多，超多，赶快装一下。这水多的不合理哎，水位这么高哎，这比嘉明湖那个还大杠哎，真的比嘉明湖山屋还多水。嘉明湖那个都要动一下，不用取水，好爽。下课啦！下课，今天下课了。现在才下午3点出头了，还不错。下课。好了，来开箱一下。露露谷山屋，今天应该也是包场，应该也没人。啊，长得跟拉库恩溪一模一样，没人，包场，而且干净好多。哎，这好干净哦，超干净，连血都没有。对啊，拉库恩溪脏蛮多的。哇，好干净哦。这边有2罐空的瓦斯罐，这个自己的垃圾自己带下山吧，有够没品的。那因为时间还早，所以我就泡了个日本买的佐竹干燥饭来吃，算是下午茶吧。这款是钓鱼杂炊饭，口味蛮清淡的，当下午茶还算刚好。那这边顺便来介绍一下这一趟的睡眠系统好了。我带了 Checology 的充气枕头，还有 Gossamer Gear 的一款很薄的泡棉软垫，其实没什么保暖作用，主要是防脏。那睡袋的话，这一次带的是台湾品牌雅景的一颗舒适温度0度的睡袋，800 FP 的美国大厂鹅绒。填充量360克，表里布用15D 的布料，总重690克，重量还算不错。这次在山屋睡了3个晚上，我都只穿短袖加 Static 的 Okta 背心。前2个晚上半夜山屋里都只剩6度，第3个晚上在大水库山屋甚至只有2度。不过我这样睡的都还是蛮暖的，而且这个睡袋价格只要6000出头，真的蛮不错的。不是你这样不会冷吗？不会啊 ，T 恤用的。但我现在是穿羽绒的，为什么？那个不会冷跟不会冷的差别。不是，现在风很大，这样为什么不会冷？露露谷山屋这边也是很漂亮，不过接近日落的时候，风开始变超大，气温也掉到10度以下，所以我就把羽绒外套给穿上了。啊，这件也是雅景出的羽绒外套，也是个好东西，下次再跟大家介绍。好了，碍于篇幅的关系，南二段第3和第4天的行程我会做在下一集。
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下一支影片哦。我是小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